谁啊？来，爱妃，给大伙打声招呼来。啊，我去、，Hello， 真甜啊！小鱼跟大伙打招呼 ，Hello， 什么逼玩意儿？这是刚才，走，你正常点来，你正常点，正常点，妹妹，嗨，啊，对，这是小鱼，啊，三个大宝，这是咱家三个大宝。是不是兄弟们啊？喜欢这三款吗？家人们，幸福三选一，家人们，幸福三选一啊！选一个带家当媳妇去，兄弟们，带家当媳妇去。给你们生小孩，生一家一小，生一对串儿、啊，行不行，兄弟们，行不行？趴门口看的，给我进来来。啊，还有趴门口看。我找空子，我在呀。中间的小姐好看呐，是吗？中间好看吗？喜欢中间的呀？哇哦！这粉色92，嗯，确实行啊。选左边的俩呀？你是这上两组幺八八，铁子你一个都够呛。我是喜欢你一个都够呛。那你要说上两组小心心吧，我可能我说不准吧，左边这俩你就拧走了。你这个两组幺八八啤酒吧，你选。啥才艺啊？那个跟你妈一样。咱家阿姨啥才艺，她有啥才艺。嗯。阿姨哪场的？做几百的。啊，没啥事儿捧一捧去了。啊。我好捧那啥，捧哥们。你看看，阿姨接电话那拉倒，接电话不行，接电话嘛。他还是个人啊。啊呀呀，铁子，铁子说你我是信的话，这是周润发的铁子。都不是我们仨说他。你这你还想带走俩呢，铁子？你真是你带走一个你都悬呐，铁子你都悬呐。你好讨厌，讨厌你了啊！你是干这啥事呢，铁子？干这啥事呢？啊，直接喜羊羊的好哥们儿啊？咋的？美羊羊给你绿了哈？心情这么不好啊？我看看时长。啊、真威武，你别看了，看闹挺。坤儿、啊，我去，坤儿，你是谁家人啊？坤儿啊，你不得整明白你是谁家的战线的吗？是吧？欢迎我们户外照明的好哥们儿啊，欢迎。你首先你要知道什么呢？你是谁的战线上的？其次呢，你要知道你要守护到哪个身上。而不是说咱们玉川小白看你在身边真威武好漂亮。那可还行。再来一次。啥呀，王坤，你真闹挺。哎，谁刷的什么玩意儿？啊，谁刷啥玩意儿了？这是啥玩意儿？是个做灯具的好哥们刷的什么玩意儿？上的什么玩意儿？小星星，小星星，还没停哎！连上了，感谢老板，谢谢老板。来，这多少人写是不是？是啊，还有纸条啊，妹妹还给你鼓掌啊啊！不懂事儿。把广坤插出去，我去把他插出去，自己领悟。那还有十九啊，还是脚啊？这他妈这喜羊羊的脚，我这他妈这脚你挺善变的你，哥们你人格分裂吧？就感觉他好像逗了咱好。你个分裂吧啊！这不有病吗？这人呢？你穿个啤酒，完甩出一个来，逗我妹妹呢？你人都是先那个给个巴掌嘛，人给俩甜枣吃，你这他妈的给好几个嘴巴子，一个枣核都没给上，枣核都没给上啊！中间的抖抖叫什么呀？叫小奶糖啊！你找找哪个是我？嗯，找找哪个是小奶糖？找一找啊！你给他艾特出来好不好，铁子？你叫小奶豆，他叫小奶糖啊！你给他艾特出来好不好？我不是三岁小孩，中间的美女还有韵味啊！哎呦我的妈呀！这我告诉你，一般人都享受不了都。说什么呢？我只是一个平平无奇的少妇罢了。等一会儿，哎哎，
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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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确实招人嫌，你比谁都招人嫌。200块钱咋不好好来捡呢？这么耍呀？啊，出门捡200块钱这么耍去了？啊，这么玩？左边是哪个呀？啊，左边是我们大宝贝呀？啊，来左边大宝贝挥挥手来。看，很高等的宝贝。考考你们，知道为什么他那个前面垫块纸吗？知道为什么吗？知道为什么吗？这是一个什么，兄弟们？哎，不慷慨了没有？不慷慨了啊！那哥们当外人吗？房子来的怎么还？啊！我告诉你们，这是属于什么的，兄弟们？这属于是童颜巨差的一个宝贝。能明白吗，兄弟们？懂的都懂。这妹妹可好了，我可喜欢她了，我晚上要给她带回家。哇哦！哎，这小伴儿，咱别让他带回去，别让奶糖带回去，兄弟们，你们给领回去行不行？小伴儿太好了，我今天我要给他带回家，这样那样那样这样。哇哦，好丝滑。哎，他身拿走他不让你，不让他走了。宝宝干嘛去？宝宝，你干啥去啊？妈，我们想你，宝宝。干嘛呀，宝宝？宝宝走了。宝宝别走，宝宝。完了，宝宝走了，宝宝。啊，不然那个。完了，兄弟们，宝宝走了，咋整啊？好不容易碰到这样可爱的宝宝。嗯，这事儿，我们的名字真的很有缘，就相差一个字，那可不。我不管你了，小奶豆啊，小奶豆，你帮小奶糖亲亲市长吧，好不好？行不行，小奶豆？那色兰怎么又回来了？啊，嗯，没事，他是八嘎，是八嘎，就烦人。那个小奶豆啊，啊，你是男孩子还是女孩子呀？呀，宝宝回来啦！哎呀，宝宝回来了。宝宝回来取个手机又走了，啊，是不是不想跟我回家呀？宝宝咋这样？是小男孩呀，小男孩接好不好？小男孩，小奶豆，把小奶糖嫁给你，你好不好？嫁给你，咱谈谈彩礼的事好不好？啊，我们研究研究彩礼的事好不好？啊，你这样啊。彩礼呢？咱家奶糖说了啊，不要38万吧，不要28万吧，也不要18万吧啊！你先这么的，你先把这19个小时时间请了。啊，他愿意不？他愿意。愿意，就是彩礼这玩意儿都带脚的。那个什么，怎么说呢？啊，哈喇稳着点，他妈一次碰这小宝才能稳着。啊，是不是啊？咱先把这个彩礼这时间延延就行了。19个小时算20小时就是1小时60120个星星呗，啊，不是1200个星星呗，啊，一直1314指定够了。什么他要送我1314？是不是小奶豆？啊，把这个那个时长我先下一下。下一下时长呗，家人们。那欢迎我们小柯呀。问题是他愿不愿意？奶糖，你愿不愿意？嗯，看他表现吧。拜了。铁子，机会呢？就是什么呢？是要自己把握的。嘴边儿已经放到你嘴边了，就看你张不张嘴往下吃了。现在豆啊。哎呀，这是哪个宝贝上来就亲的？那小嘴收一收啊，别跟你说那个鸡人根似的。小嘴收一收。啊，不用捂脸，铁子不用捂脸。那个是不是眼睛眼睛？先把那个彩礼上一上。是不是彩礼上一上？啊，这女的脚干嘛一直动？有多动症吗？啊，有，你给她治治呗，拿嘴舔一舔给她。治治。你给他舔两口，舔两口看看他不动了。
问的都什么问题呢？这是，就是没有点正常问题吗？他其实想要的就是那个啥，是吧？嗯，就想要点这种关注感啊，关注感是不是啊？顶不住的啊，那这顶不住不行，你放一下子不行了？那还能谁能管了你啊？跟那个爱玩粑粑哒哒一样。是吧，咱家友军呐、啊、兄弟们呐、啊。啊老半天谈半天了兄弟们。咱们再试上完下一下吧。行吧家人们。行一行。那小鱼都给整不乐意说话了都给。本身是一个啥呢，本身是一个就是性格非常开朗啊非常活泼的一个小女孩。我给我吓傻了。嗯就给我们孩子吓傻了给。啊你孩子摸摸毛啊摸摸毛。啊如果说心里话，我们小鱼花30万制的脑瘫，那个、下回谁负责？谁担这责任？谁担这责任？钱我白花了。能行吗，兄弟们？能行吗？那不行啊！是呗。宝子们，宝子们，宝子们啊！脚是好看，就是好像没打针。他妈呀！你去观察不仔细？他看不起。观察不仔细也挺。他看不起我。嗯就这还我爱奶糖呢还这还我爱奶糖呢铁豆都放大好几回了那些我都看清楚了粉红色的粉红色的没看着你都怎么能看不到呢你都没看着这啥呀你瞅瞅心里想的人梦里喊出来这啥那个你这么的吧铁子啊咱也唠半天了是不是咱也唠半天了啊我也不说要求你是清商或者清的如啥了啊咱不说清的如啥了啊你那个小号永远宠万金小妹妹你给我改成奶糖小妹妹等会儿行不行行不行有八嘎你别这时候上来糗事我也老公有八嘎我琢磨就干啥呀仙仙你有问题啊滚滚你干这事干周云坟要干啥呀我这还寻思是我寻思还你憋一会儿可能一会儿给我刷组1314我老开心了结果你来组66你啥意思啊还是想让我开皮是不是啊是不是滚滚发现了不耐骂他难受滚滚还刷完还跑的刷完就跑他可能他妈预想到的好的我现在马上给他抓回来嗯，这狗头是谁呀这狗头是谁呀发狗头保命的是谁呀嗯，怎么才是铁子好不好看爱拍开换清了自然来换我们白小白呀欢迎直播间外边爬六个人瞅肯定有广坤一个我知道你在呢回来吧必包有个广坤那都不用想啊必包有个广坤啊这小子干不坏事就跑我得看看这个喜羊羊的是怎么事啊这小子是浙江的老家是山西晋城的这小子200块钱刷全是皮肤哎他刷隔一会儿刷一个小心心刷一下存在感以为我们会觉得他是好人吗一个一个啤酒200多上小心心一个一个刷这一瞅就是他妈八嘎这个然后滚滚还加入了八嘎的这种光棍哦重点是友军叛变这事儿吧干哈哎又用我教你那两句东北话跟我展示是不是啊干哈呀就会说干哈谁呀这屋有小白盖你怎么看啊铁子我哎看他干嘛这不招人得意你以后别叫香呀你可以改名你就反正你好不好改名叫臭轰轰叫啥叫臭轰轰前面有你叫臭轰轰啊你叫臭轰轰你别闲聊了行这名得改了这小子妈一心里一句话都不说啊这小子一句话都不说行不行咱俩唠会儿啊咱唠点超轻文化你出来那不听啊
为啥改成乐羊羊啊？乐羊羊什么乐羊羊？不要乐羊，这什么乐羊羊？你出来来，那羊羊，那羊羊出来来。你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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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真的，你刷一个小心心，我都不带原谅你。那个，你出来了，老师来。水老师，王爷，要么你就行，阳光就有。你为啥刷的完你告诉我的？给我理由。啊啊，都干杯了不赔一个不好啊？谁叫你干杯啊？哎，不好。对，我没叫你干杯。好好好，我不是这个玩意儿。哎，你整，哎，你整，不跟男的说话，跟男的说话。啊，会打字啊？会打字啊？啊，小香香，我告诉你。那个，来，老铁，咱俩唠一唠啊，唠一唠啊。你这个，这组188上的是怎么事呢？啊，谁和你干杯？后一组188是怎么事呢？啊？谁和你干杯了啊？你不许刷小心心。都说了回来回来回来那个，你给我刷组1314，我就原谅你。不然我今天晚上必定是你已经是我仇人了。咋刷那玩意儿刷完掉线啊？刷那玩意儿啊？啊，哐哐一走。啊，你还觉着你刷我看不着啊，光棍的。啊，你还觉着你刷我看不着是咋的？就他以为他悄咪咪的上，然后咱们就看不着了。这小子，你办这事办多少沾点凑单啊，姐夫？多少沾点凑单？1314，我说的是1314小心心啊！你要干啥？因为1314小心心有那种很好看的特效，哇，特别棒！让刷1314，我看看来，我看看来，嗯。我就想知道他要上个啥。咋干腰子没刷1314啊？干腰子刷呀，姐！这小眼儿这个小伙子啊，见好就收得了，见好就收得了，别整这出了。来硬整不好啊，兜里几个钱儿啊？这么玩意儿，干啥呀？这小喜羊羊你看看啊，我喜欢看女生穿白袜，那么穿的白袜子吗？那么穿的白袜子吗？啊，那就先玩吧，消费消费就玩，消费消费消费啊，玩可以没有毛病，铁子啊，一点毛病没有啊。啊，多少一个兔兔？一个兔兔来吧，上兔兔，一个热气球一分钟，看你想咋玩，铁子咋又不好使了啊？瞅给小鱼急的，这是真着急了，这是真着急了，救命啊！还有三哥，哎，放三哥回家呀、啊！三哥，我让榜一喊回来，三哥，我让榜一喊回来啊！三哥，你看我打了1314，后边来个问号，完了没屁了。哈呼我那榜一，跟我们这顿哈呼，是呗？看我们这局势根本就不对劲，啊、就是。哎，大脑袋给自己自拍发上来了，大脑袋。啊，小蜜蜂上来了。Hello， 小粉，来我看看这榜下还有谁了啊？这下边还有谁啊？有个光辉岁月好大哥，
谁哥呀？男的。干啥嘞？干啥嘞，哥哥？嗯，在唠嗑啊。嗯，这小孩还要撇个小你，好痛苦。你给我出去去。一个半个，谁教你那表玩意儿？真难呐，真难呐，真难呐！哎呀，好难呐！那个，反正咱也是小雨跟我断绝关系。一会儿小雨回来，小雨播，跟我有断绝关系。小雨，你打算怎么播？这事儿这玩意儿他妈有啥那啥的，我们被谁打了啊？被谁打了呀？被八嘎八嘎八嘎搁这扬巴上了，八嘎是呗，那个扣了个问号1314问号，而且退不行了，这点别玩意儿，我都捧我都不捧了，不扫他半眼，捧我都不扫他半眼，他这玩意儿都上的吧啊，一阵一阵的，这点玩意儿加外1414零点不多呀，点不多呀，其实不是很多，都不够四点尿的都。说的1314是1314小心心，不是那个啤酒啊。对，1414小心心都不够四点尿的都啊。哎，好像铁门，铁门哥哥。这点玩意儿，这事儿真不真不咋好看，不咋好看啊！你看，主要是你看，打三百小时的，让我看看，操！对的，卖衣服小鱼啊，对呗，啊，卖衣服小鱼。Hello， 小旭。啊，哎呀，这点玩意儿，咱不放在眼里，咱不放在眼里，啊，这才那么点玩意儿，别了吧，你是哪伙的呀？你是那个咱们家人阵容还是八嘎阵容？你是哪伙的？别闹啊！来整整。这个师哥啊，你是哪个阵容的？你是？啥玩意儿都？啊，不是你这什么阵容啊？你这是？你这上的有点没申请没分清局势，有点。先问了一嘴谁是小鱼啊？还加点。我记上次家跑一个，谁呀？这么没出息 他真改名啊，勇闯小奶糖了。他真改名了。我看看啊，头像啊，头像都换了啊，头像都换了。嗯，叫色懒。哎，这个色懒，你看看，哥们儿，你这。截多少个女团图做的那个动漫的你？哎我的天哪，头像都换了。哎我这色懒，你瞅瞅。我可得看看。啊。哎，你别说，这做的还挺好的。哎，做的挺好看。做的挺好的，你看看。哥们有点天赋啊，有点天赋啊。哎，你这八嘎，你瞅瞅你这八嘎。这八嘎，你这哎。又来又来，干嘛？又来，喜羊羊美羊羊的你啊！你气羊八羊的你，这俩逼子让你刷的，又让刷可黑气的是、啊？多少啊？又来多少班啊？188，这主要是吧，他要是一口气刷出来，可能还会吓我一跳。我说心里话，你多刷点吧，他妈我仗你是个人物啊，我念你是个人物，你长这，哎呦我的妈呀！没他妈的拉尿来的快，真是没拉尿来的快。今天早上有点那个尿不尽呢，有点啊，有点尿不尽呢啊。这玩意儿一杆杆拉的，真是隔一会儿刷一下存在感，确实挺费劲的啊。少妇啊，嗯，少妇，不是主持没来啊？来了，来了，搁这呢，搁这呢，搁这呢，嗯，啊。你那个你又扎我味儿啊！你告诉我让你滚。看你两天一天没刷，咱们看到五个月都没刷过。还看两天。我认识你那年才五级。
我认识的时候是35，到现在还35，一点没动。这号估计是200块钱买的，那种带市民那种的可能是。是柚子，差不多5个月了吧，一分钱没刷过。真的。看我5个月的，但是也行了，看5个月还依旧在看，真是个铁粉。铁粉，这柚子纯属我铁粉。柚子没啥事上我这溜达一圈看一看来，打游戏去了。别，你先帮我把时长清了呗，求你了。广坤呐，广坤，自己干完的坏事呢，是不是自己得圆一圆呢？广坤，啊，是得圆一圆呢。求求你了。溜，你老溜什么溜？你溜了一会儿小鱼空啊，空空发私信骂你。不是，我真的求你了，空空发私信骂你。你看我啥时候对你态度这么好啊？我这次都求求你了。没有星星，没有星星，不要星星，要星星，要星星，要全市场的玩意儿。你看旺财空空空空我点赞，旺财空空我点赞。所以他为什么是旺财？他喜欢这个名字。他喜欢旺财。那叫他的时候应该怎么叫？就叫旺财呗。那穿那个逼袜子不勒他，勒都勒他。鸟都不鸟去啊！欢喜阳，欢喜阳，他说不行。你不是喜欢旺财这个名字吗？你喜欢，你必须喜欢。你就喜欢旺财一个名字，多招财呀，这名好养活。那是不是铁子？这名多好听啊！一般人我轻易不给别人取名。取名，我取这名都相当有诗意了，相当有诗意了。都可好听了。看看啊，十分钟，我操，我怎么十分钟之前又扣我2分，变88分了？为什么？为什么？我也不知道啊。咋的？没有票了，一个一个送。我也不知道他为啥又扣分。着装不当，但是小兵，哎呀。哎呀，你这么玩啊，你这么玩啊，小八杆。你这么玩就这样。点错了，你滚去。就这。这小子我怀疑他咋的。这小子我怀疑他有点就是。有点就是那个小麦当劳那个形象，他有点小麦当劳形象啊，他乐意听点就是侮辱与嘲讽。我觉得是。那是高低不能满足他。乐意听点就是这种事儿。万一给他们是吧，那个咱就别打他啊，不让他爽，尽量别让他爽。让他太爽呢，就是怎么说呢，让他太爽吧，我怕他承受不住。他承受不住。岁月被带走，理想那个兄弟们呢，这多长时间了？32小时哈啊，给兄弟个惊喜啊，32小时我就尿去了。还有加的吗？有能加到给我们加到3000，波死我吗？不是，等会儿我操，我死这儿。有那个能，那你给我们加到3000，波死我们。我操，这是发生什么事了，马老师？等会儿悟空怎么着？我操，这波啥子波死谁呀？要没事，一起咱一起熬，死这儿呗。他走了，他给我冷这些啊？死这屋呗。怕你呀、啊、他怎么的？怕你呀、啊、他烦悟空啊。一会儿我们就在这躺一溜溜的睡觉。你不能这么整啊，兄弟啊。对，等会儿我们就搁这睡。这么的，我们要霍死主持。不是霍死什么主持，你别瞎说。我刚来怎么干出32小时的啊？我这么的，我给你个机会啊，小杨，你把这市场给我清一清，我不开皮你。你要干啥？你要让他爽吗？我能让他爽吗？我让他把市场给我清一清。那你给他开皮，他不就爽了吗？哦，他开皮爽。哦，开皮也爽。他就好这口吗？我这刚来，我不知道啊。你知道啥呀？我下楼送个人，怎么着都回来一看32小时。我没事儿，也有这个榜二一份啊，不要忘记他。小问题，小问题。哎，你又来？你看啊，这不来了吗？一定不要放过这个星星。广坤呐，
这不又来了吗？不是我说你，你这甩这破屁股还是不够干啥的。我最多你问他，我领他们那天干多少时间？小鱼啥呀？那天那天干100小时，200个了，200小时。嗯，没事，小问题。谢谢加入，那天干200小时了，感谢加入啊，谢谢哥。那天播到后面，所有人都已经不行了，是那种翻白眼了，应该是。难道慌吗？小鱼，你慌吗？怕你呀，200个小时都播过。对，谁到了32小时？哎呦我的妈！刚跟我讲话，我上厕所功夫回来了都。这都为啥？就才32小时。真是都不敢撕破尿来快，这玩意儿没事，咱就播。就真的，他要是一口气上一个1314什么的，可能我还觉得哎，嗯呐，这万一再上两组怎么办？这明早来看你。明天早上就不可能，不是你放心，晚上有人来清了，有人来接我，有人来应该吧？有应该肯定有。王队长播完了之后，叭叭就有人清，那哎呀妈，小问题，小 case， 没事。来啊，喜羊羊、八羊羊的，完了。这笑啥呀？笑啥呀？又开上皮了。五十没人接。不是，没事，他下班我也下班。没事，主持那个啥，主持今晚上也不陪对象了，不陪对象了。这家伙告诉黄了，直接黄。如果都接走了，就留。哎呀，不可能，你切记。他底下干啥呢？底下趴呢吧？你不到，你看这仨人咋叨的？咋回事呀？不到。再有广坤，你这一天你啥风都跟的，不是我骂你。他就喜欢让我难受，我咋的难受，他就干啥？我下班。放学票。放学票呗。放学票呗。那广坤，我不是骂你，真的。你要接我下班。你说你们俩是你扔啤酒啊？啥风都跟。不是你要接我下班，我直接管你叫宝宝的，真的。狗上叫狗屎。哇哦！直播间不欢迎广坤，以后直播的时候写四个大字啊，不欢迎广坤。哎，五个那是。你这是什么？念什么字？嘿，我知道用你说呀。完了，被套路了。用你说呀？妈，狗屎。哎呀妈！虚你不了你一点，你切记，我他妈没病。什么？你有病？我没病。没事，等会儿那啥，我看看，等会儿给你们拉票就完了呗。把这个小信息，哎呀，一组1314，我看看啊，一组1314。行，你拉吧。我这大脑袋，我现在算不出来了。你看，你就用这30×60呗，32×60，一组1314，把主持牵走，加一组520，不是为啥要牵走啊？不是你他妈骂人很脏啊！要叫主持，小雨过来，咱俩现在属于一趟战线里，没发现吗？啊，小雨，咱俩不能互相爱干了，不想混，不能互相干了。对，你还不明咋回事吗？对对对，喜羊羊啊！现在这形势你怎么还没明白呢？啊，啥意思啊？现在形势你没看出来吗？不让咱下班。然后呢？然后他双勾八呀。然后呢？就他。狗公专属的，我愿意，你别管。你不乱骂你，真的，你没啥事你喷喷他啊。小鱼。哎。没啥事你喷喷他，广坤。喷的没让你，你这孩子也真是啊！你嘴里边骂我最脏的话是啥？他说他喷了。你嘴骂我最脏的话是啥？那个，你给开 IP。我以前都管你叫香香啊，那是给你面子，真的。啊，广坤啊。广坤呢？啊，广坤呢？让我想起了《乡村爱情》来了。难过了。欢迎左央啊！你看左央哥来就能把这十张清了，不是我说，真的。一走一过，扔个小信息，你这么快。
不是他是咋刷出来这些？哎，欢迎大脑袋啊！不是他是咋刷出这些啤酒的？188188188，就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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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往上挤。肯定整，就整个欺负小心心逗着的，又整个小心心逗着的。然后给一个小心心，给一个大死巴掌。然后看广坤。没有广坤又扔十个啤酒，你又要上画面了。广坤就几十个几十个一起跟。就他俩可能。他扔出了大钱啊，广坤，真的不让我埋他，我现在我就给人开皮。不是你没事你接我放放学咋的了，广坤呢？真是他看，哎呀，我就瞅他那实力，真的。啊，广坤，我不是埋汰你，真的。你现在能给我扔组1314啤酒？我都管你叫点啥的，叫啥呀？叫啥呀？我操！我给他管他叫父亲，我给他点首父亲歌，我给他上。真的，我不是瞧不起你，你这两天你这，哎呀妈，我看你看的透透的，我真是，我拿捏你就拿捏手，就是那个嘎啦哈一样一样的。嘎啦哈！我三指捏天锣，我是手拿把掐，我拿捏你。好好好好，都一般啊，都一般一般。他是因为行行，咋不说话呢？行行，我怕你给我把我唱走了，病还没给你治好。不是，你别说给不给你唱走了，你先给我撇个手1314再说吧。你说那些干啥呀？你还没有名，你装什么画面啊你？小鱼，你给他两句，小鱼，让他撒啤酒。你真不咋地呀！让他撒啤酒，真是的，咱这两天白处了，是不是？没有，这两天白处了，真的，我终于体验到你那时候的事了，真的，小鱼。是吧？他这人呢，真的，一比就够，一看就透，出不了一点儿。这么长时间，咱俩一起玩都白玩了啊！你点不向着我呀？再有这喜羊羊也是，就是，说他没说你啊，喜羊羊。说他没说你啊？啊，你不知道自觉点啊？不理解。快给我撇1314小心心，把时间给我解了，要不下不了班了。没事儿，不着急，下什么班啊？就在这屋播。对，咱们讲话最爱上班了。怕啥的？哎、我最爱上班了。哎，就在这屋睡。对呗，才30多小时，怕啥的？还早，对，还早，别急。咋的？你还有后边还有活啊？你给我嘴都熬白了，真的。嘴都熬白了，这孩子。我反正看到12点我就走了。我求你了，你干啥去呀？你求他干啥呀？没事儿，小胡，我再给你，啊，我给你拉一波来。啥好人12点就走啊？12点干啥去呀？你有事儿啊？你有事儿呀？你还有下一场咋的？啥下一场？估计也就到这儿了。哦，对，我还没算完呢，我这整半天我还没算完。你算啥呢？我看多少组能给他清了。哎呦我天，你啥智商啊？来吧，我帮你算吧。啊，看了，对你们真不好，我对他还不好。哎呀，一组1314，再整个要几个1188就没了。他们意思我懂了，意思是走之前再丢掉，再丢点啥？走之前你现在就扔来，我看你啥实力，能扔多少呀，广坤啊？他丢点吧，小心心，我感谢他。他丢点啤酒，我指定骂他。我指定开皮。看没看见他 BY 小雨都要给你开皮了？看不起你，根本看不起你。你哪伙的你呀？啊，你会说话了？咋现在咋的吧？你看你他妈又学会了。1314加上3组188。哎，简单简单。哎，那你倒是把我们百叶配药要出来，就是啊，简单。就是、啊、没到点你慌啥呀？主持人嘴估计没吃啥好粮。嗯呐，
他连根香肠都混不上。哥们儿，你切记哦，就你刷这点玩意儿，真的，那真是我这我裤兜我掏点东西都能比你多。欢迎何安啊！欢迎何安哥，欢迎叨叨啊！欢迎哥哥，欢迎团长。你看团长哥都来了，团长给我撇点时长来，给我撇点学习心，多不用，一组幺八八就行。啊，团长给我三分薄面，撇个组幺八八。叨叨啊！你掏点东西全是宠物干笔，嗯，那我先，哎呦我去，先我给你拿，哎呦我去，那个先掏出来鼻子才知道，你切记，你那玩意糯米，你不是你那玩意纳米，糯米了，你那玩意纳米，你得拿放大镜瞅，那是显微镜，拿放大镜瞅，放大镜都瞅不着，嗯呐。你最小了，谁有比你更小的了？你最小了。你咋了？你空哥不干人事。你咋了？我要傻了。买了包了。我看他刷几个幺八八，我看看。一个。你刷吧。一个两个，妈，不是广坤又整组幺八八，嗯呐，就这届大哥根本就带不动，真是的。广坤还刷组幺八八，他还整画面了，你操！这么喜欢跟风呢？你等我自个充点，带不动，带不动，我充点。真假的？真的，我怕你干啥？哎，我兜里还有几个呢，你别说。哎呦我的妈呀！你俩干啥呀？你俩？哎呀妈呀！一点甩点，他没了。我兜。哎呀！欢迎回忆哥，欢迎回忆哥，欢迎回忆哥，来了哥。来了哥。请进。我怎么感觉？哎呀妈！哎呀，那就不知道了。你看小鱼给不给你开皮吧？真是，行吧。奴隶是谁呀？不知道。哇，五个、六个、七个，没停，没停。哥，我告诉你个事儿，哥，他能就是长按啊，长按他能一直送。完了，停了，十个，就十个，哥。看着吧，今晚上我就给你暗杀。哦，你等着吧，小鱼今晚上估计得给你开皮。你以后已经失去我的爱称了，你再也不叫香香了，你以后就叫。我都送十个。哦啊哦，妈呀！没事，这玩意儿拼的多，一下全给干没了。慌啥呀？小鱼，你不还有点吗？往出撇撇来。我就俩，哎。谁呀？我，你看有八个。不是你有病啊？欠不欠的你？我主持自个都掏兜了啊！你又整个幺八八。主播都要掏兜了。主播、主持和主播都掏兜了，你又整组幺八八，我操！我就俩。都送，没事，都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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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已经都送了，都送了，再冲一块，没事，一滴也没有了呀，就俩了。别闹了，行吗，喜羊羊？你真是麦当劳啊！跟他服软他就皮，真的他就皮。你真欠儿，非得让我们一起收拾你。你真不把我们当人呢？真的，我他妈主持都掏兜了，你说得逼成啥样？
就我跟你说，他不是不把我们当人，他这纯是没把自己当个人。你说你愿意当麦当劳，你乐意当旺旺，你就当呗。你说我们这找啥存在感了呀？你想让我们埋汰你，你直说呗，真是的，你非得刷这玩意儿，整不明白。好，给他来两句，好，给他来两句。不是你咋不来呢？你跟我，让我给他来。我不会。别拿我跟姐姐比，起来吧，去，我再送十个，没事，小问题。哎呀，谢谢 Mr. 雨啊，谢谢我雨哥送来的十个小心心，谢我哥，谢谢你送来的傻瓜俩枣，感谢。哎，欢迎西门大官人啊！西门大官人，我哥就是慷慨消费了啊，雨哥。你自己尴不尴尬呀？你真是的！哎呀，我尴尬。你掏兜的时候不难受吗？哎呀妈，这点玩意儿！哎呀，没事，你看这不又点了吗？又减点时长吗？这不是？我看看现在多少了？35小时。Oh my god！ 刚才32，现在35，哎呀妈，没事，就多3小时。哎呦，毛病！不是他又不整，他整不上50个小时，他也整不上100小时，你怕啥的呀？无所谓啊。32个小时，现在哎呦，无所谓，待着吧，坐着呗，熬鹰，看你耗过谁。困了，咱睡觉吧。行啊，啊，我俩要睡觉了。再不你们仨唱歌吧，咋？你给我来组1314，我唱歌，柚子。你唱歌咋的？你唱歌解锁呀？有点崩溃了。你整组1314，给你唱首歌，是不是？你整组1314，小西西，给你来首歌。把他们唱跑就行。你挺会呀，你挺会呀，那能行吗？还得你呀，那能行吗？咱家这纯打真实，不到点不下播。左边那妹子不干了。欢迎伤痕啊，欢迎伤痕哥。人家下班了。不是，这小杨是谁呀？小杨啊，不到。他怎么又绕上画面呢？就送一喝啤酒，不到，不认识。I C C， 嗯呐，被你气跑了。你干跑一个，你播跑一个。看这架势，明天都不能来了。欢迎我西门大官人啊！欢迎我哥！欢迎西门大官人。西门啊，小鱼，嗨！哎呀，这就是他为啥能下班？人家刚来第一天，人来实习的，人实习的为啥能下班？人刚来第一天，刚来第一天你就给人上强度，欢迎舒豪哥啊，欢迎我哥哥。不是不是那个强度的事儿，我都怕妹子明天不来了。新手保护期，随个礼加点。别，还是个人了？不是，你谁实习？走一个。走了，明天看那个。第一天你就给整这死书，谁到了？我整点吧，整点小心心吧。谁说要加点？谁说要加点？整点小心心吧。谁说要加点？伤痕，你认识啊？我认识啊。你寨主都来了啊！欢迎团长，欢迎团长。今天好，今天你这寨主的啥都赶一块儿去了啊？这里啊。来，给哥比一个耶！我咋比呀？用手比，小西西。嗯，对。操，送一个破小西西，你还好意思送？20个小时，那是我们那啥，那是我们巅峰，播了200多个小时，巅峰。那前段时间那长给我整有不乐意了，我还给他拉100个小时呢。莫名其妙啊，主要是今天这时长就莫名其妙。35小时少，这字念什么字儿，哥？左边是爱。哎，咋回事啊？哥不是我好，哥我不是埋你，整点这大破啤酒，要不你就多整点，你送这一个，你哎呀妈！问完我是谁，然后来个啤酒。
没事，哎，好，这你刚才三十五个小时留四分钟了吧？马上他的三十五变成三十四了。你要干杯呀？就看一分钟。我去，这三十来个小时不够看的，又加一分钟。打空子的人打上小雨了。好好好，啊，你看，看这不来了吗？操！哎，谢谢你啊，来了，说来就来，哎。你好样的呀，你，你真是好样的。要我说你呀，啊，你这辈子你都娶不上媳妇，这辈子你吃不上四个菜，真的。你这辈子看不上红枣勺，你。你觉得，我觉得你这种侮辱吧，不出到份儿，一般，一般。那咋的？我祝他三秒没了。不是，你这种侮辱都不到份儿。兄弟挺会说的，你抓紧找个好。操操！不是说我骂你，要我说真是，你说你们家你家人失常了你。欢迎何安哥啊，欢迎何安，欢迎大哥。